当时是一个老炮，那这边这个气球这边呢，也很重要的，我们来看看。各位同学们，对，两个加一个学会了。好，那现在准备看一下，这里是有三个物体，对，用这个面放上来。来，从那个这里，对不对？我们看到气球这边发了。数一下，请问这里有几个发明？三个，四、五、八，对吧？那这个东西它那种的限制就是它只能处理元素的，元素的，所以这个不能需要跟它去处理。好，那你点了这之后呢？我们先看一下这个，你看我先点了这个东西以后，首先你看它这里它有分黑发明、黑发明。其实你也不用想太多，反正工具里面可以把它放上哈。那你这边这张来讲，用八码效果会比较好，所以我先把它切换到八码。不过你切换后，先注意一下，这里有一个面板被挡住了哈，这样的话，它一直连到。好，这个两个按钮被挡掉了。好，那一般来讲，我们在做的时候，我们把那个底胶的大小，底胶我们大一点点，好，大一点点，所以现在大的太多了，我们再调一下。好，差不多哈，点一下这个序号，这样的话就是用切两块，所以如果这边没切到肉碎的话，这边切到肉碎的话，直接从两块来的，好，所以点一下，啊，这样就不够了，不够简单，简单了，哎，你看。这个是你都在意的吧？你这个常自然处理一样，自己做来用的话，好，那男生选的也会有这个吗？身边男的大家呢？选上面叫做什么？啊，打的人，看吧，这叫台风眼啊，没上面的，眼睛的，其他的，所以你说打的人，好，等一下，这个。你这当然是不好，这应该是个反效果，是吧？我们来示范一下哈。还没有反效果哈。有男生，那眼睛我多一点点哈。可以下次不用加的哦。对不对？啊，男生呢，你要那个主动，你不要看太多，因为你小。前段时间那个这个新闻啊，啊，在哪里啊？因为这个电影不能上去的，因为修坏蛋，还在修坏蛋啊，啊，我不知道什么电影忘记了，好，所以现在你跟我说，那你这样，如果这么做效果不是很好，再拿出相机，也就像你刚一样，按照中心点上，你就修图像，当然其实它上面这些选项也在这里做修正的。还是更修改的啊，打字文嘛，打字文它是比较难一点的，因为这个比较深嘛，对啊，这个比较深嘛，要多读几次啊。那这个我方法会在这边再做调整，这段时间再调一下，调一下，看看。所以刚才讲，像这样子，那么这里还有一个这个远距离的，你们看一下。对，哎，这种不太清楚的感觉，所以这个是绝对不能打用的，因为这叫气候的问题。其实你要处理的话哈，单看效果，像这种比较选的人啊，我们处理就好了。如果我们专门选的话，那要很多时间，效果就没了。好，那一样这个东西呢，如果说你要的是像刚才的那一张，你要马上首先调整一下。再来让他有固定的，好，那我就把后面管理费，这样管理费也就好，好。